入冬了，天气变冷了，最近支原体感染、咳嗽、感冒的人群越来越多。针对于咳嗽、久不好该怎么办呢？今天给大家分享我们身体自带的竹沥水来帮我们止咳化痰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。对于这个咳嗽，我们以前农村的时候，往往呢会把山上的竹子给砍掉一截儿，然后放在火上呢烧，从我们竹子的两端就会流出清亮的汁液。这个汁液呢，我们把它叫做竹沥。鲜竹沥水具有非常好的止咳化痰的功效，但是我们的竹沥它是偏寒的，针对于热痰、黄痰、热性的咳嗽效果比较的好。我们现在鲜竹沥水呢也非常方便，可以直接去药店里面买成品，将买来的鲜竹沥水和我们的生姜水兑服在一起，这样呢咱们鲜竹沥水的寒性就被中和掉了，仅留下止咳的功效。针对于寒性的咳嗽、热性的咳嗽都可以服用。其实我们身体上也有自带的鲜竹沥水，可以帮助我们止咳化痰。这一个穴位呢，便是我们后背部的风门和肺腧。我们的肺腧就是肺脏在后背部的反射点，可以帮我们直接恢复肺的宣发肃降功能来止咳。而我们的风门穴呢，它可以帮助我们去除体内的风邪。风门加上肺腧就是咱们身体自带的鲜竹沥水，帮我们止咳又化痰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风门和肺腧这两个穴位，它们在我们身体上面的定位和操作。大家一定要记得先点赞，再关注，最后再分享。风门穴在我们的后正中线盘开1.5寸，第二胸椎棘突之下的这一个位点。我们先找到后正中线盘开1.5寸的这一条竖线，我们将我们的后正中线给找到。那么后正中线到咱们肩胛骨的内侧缘，肩胛骨的内侧缘我们可以很容易的摸到。后正中线到肩胛骨的内侧缘这一条竖线的横向距离是3寸，3寸的一半呢便是1.5寸。那么我们的风门穴便是位于1.5寸这一条竖线之上。接着呢，我们再低头找到我们最凸起的这一个位点，便是大椎穴。找到大椎穴之后，我们从上往下摸我们的棘突，那么这一个位点便是我们第二胸椎的棘突。风门穴便在第二胸椎棘突之下，后正中线盘开1.5寸的这一个位点。找到风门穴之后，我们局部呢可以针刺。咱们从风门穴朝着后正中线的方向斜刺进针1寸以内，以局部得气为度。肺腧穴在后正中线盘开1.5寸，第三胸椎棘突之下的一个位点。从大椎依次往下摸棘突，找到第三胸椎的棘突。那么第三胸椎棘突之下，后正中线盘开1.5寸的这一个位点，便是我们的肺腧穴。找到肺腧穴之后，我们局部呢可以点按，可以针刺，可以定罐。那么针刺的时候，我们从肺腧穴进针，针尖朝向后正中线的方向。好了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大家如果有什么疑问，一定要记得在我们评论区的下方留言。